今年美战的音乐剧登陆北美，作为美战的老粉，我们特意来西雅图观看，门票从30块到100多块，买前面的 VIP 票可以领取到海报1张，还有这个 VIP 吊牌 ，VIP 在离场的时候可以跟演员们 high five。海报是长这样子的。里面还会有卖周边售的一些布袋和 T 恤。今年北美演出的内容是美战一代的剧情，外国朋友们也相当的热情呀。这里会看到很多美战的超级粉丝，咱们也来打卡纪念一下吧。美战歌剧的视觉非常的梦幻，剧情部分是禁止拍摄的，只有最后一首经典歌曲可以拍摄。差不多就分享到这，最后一起来欣赏这首超燃的主题曲。為這世界一戰，紅日在夜空天際出現，拋出救生圈，霧裏冇我的肩，這道愛魔星際飛閃。你快跪下，看我引弓千里箭，你快跪下，勿要我放出了魔箭。你快跪下，勿要我手握天與劍。你快跪下，狂風掃落雷電。美少女轉身變，已變成戰士，以愛凝聚力量，救世人跳着心跳。身體套鋼圈，合上兩眼都見，明亮像佛光天際初現。衰鬼計多端，但美少女一變，邪道愛魔都企一邊。你快跪下，看我引弓千里箭。你快跪下，勿要我放出了魔箭。